请大家向做安静的心来准备敬拜。已经有做感情的到遐济，亲像分为咱，就着放下大个担当，甲紧紧陪伴咱的罪，用吞忍来行所安排伫咱头前的路山。就自神看耶稣，就是最神的源头，甲社尾，伊为了所安排伊头前的快乐，就无要紧明了。领受是一个打坐伫上帝宝座的大名，咱煞叫大家做一个来宾，圣诗146首，叫做出声叫我来起立。To me, oh.
多谢咱用主教是咱的主导文来祈祷。阮伫天里的，愿你的名你的国进到，你的旨意伫正，你的亲像伫天里。阮的日子今仔予阮，赦免阮的过错，亲像阮赦免过犯的人。无你查阮立志，着叫阮脱离迄个歹。你的国、万民、平光，拢是你所有，代代无尽。阿门。三节，咱用使徒圣经来告别咱的信仰。我信是全能的马，创造天地的主宰。我信耶稣基督，上帝是囝，咱的主，伊比圣灵来，比使徒阿里亚出世，伊恩典也多来受苦。定时个死来共同因父，第三日第四日中复活，所以全能被上帝大能，伊要伫遐生活活人个死去。我信公堂教会，信徒相帮，罪赦免，肉体救我，永远阿门。请坐。咱即来启应，要启应的是伫启应文内底第15篇，伫圣诗后壁1025页，1025页。上帝啊，你的疼无改变，求你怜悯我。求你洗除我一切罪孽。我知家己的过失，我有得罪你，只有得罪你。所以，我受你审判是当然。我伫母体就有罪。你以外的事，内心诚实。求你洗除我的罪，互我清气。求你互我听见欢喜快乐的声。求你不免无看我的罪。上帝啊，求你为我创造纯洁的心。唔通讲我离开你的面前。求你互我定心享受你救恩的欢喜。我要将你的道路指示罪人。今日我的上帝啊，求你免除我死罪。主啊，求你开我的嘴。你无我的心理，若爱我欢喜起来。你所爱的是看喜的心灵。咱即摆做一个阿传的祈祷。慈悲疼爱的天父上帝，阮满心感谢有劳你，因为你是创造天地的主宰，也是阮仰望阮的石盘，阮拢有法度感受到你对阮的疼爱。你用你的宝血来洗清阮的灵、身体、甲魂，
用你的大权能，来甲阮伫罪恶中拯救出来，互阮得到永远的活命。主，阮感谢你。现在疫情愈来愈严重，有每一个人的心拢是愈来愈沉重、紧张、惊惶、甲烦恼，甚至毋知要安怎面对遮尔快速遮疫情的变化。主啊，伫阮面对这疫情的变化时，阮才知影阮的能力有限。阮要祈求你赐予阮有够野的智慧、勇气，甲安稳的心，来面对这个疫情的变化。阮嘛祈求你时时提醒阮，爱互阮大家我都知影互相扶持，嘛我都用听来听做彼此的祝福。主啊，仰望你展开你的大权能的圣手，保护看顾阮，互阮得到身体健康甲心灵，人人拢得到平安。每一个人的心情更加坚强。当然，面对未来的疫情，阮敢有法度仰望你，阮相信你是阮的牧者。阮要将一切摆到你的面前，相信你会带阮向前跑走，度过这个疫情难关。主啊，阮要伫心底内底发出对你的感谢。主啊，阮嘛要被顶礼拜伫美国尔湾的教堂发生用枪攻击不幸这个事件来代祷，愿主赐阮是阮人民安慰扶持迄个牺牲性命拯救大家的这个第一师的亲人，希望有信心甲因伫咧，嘛希望大家的关怀来充满因的心，互因的生命较早日伫咧平静。嘛希望你用大权力的手来医治这事件身体有受着伤的人。互因较早日恢复健康。阮在当时，阮嘛要为了张牧师、牧师娘，佮尔湾教会这其他的会友来代祷。虽然因伫肉体上无受到伤害，但是这个事件对因大家造成心灵上的伤害是相当的大。愿主，我来保守带领因。修持平安的灵，甲因伫地，万因较早脱离这个所造成这创伤的痛苦，心情较早日就会平静。仰望美国这样事件相关的事工拄着结束迄阵，来保守阮张牧师甲牧师娘，我是平平安安返来台湾，来甲阮教会甲阮做一摆来敬拜你。即时，仰望主你的圣神，让伫阮的中间，来安静阮每一个人的心。阮搁一摆要透过从牧师的嘴来领受你的话语，诚侪阮每一个人的祝福甲帮助。阮来感恩祈祷，拢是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来求，阿门。要来赞美，邀请合唱团来甲咱赞美。要唱的歌是《大声求上帝的指国》，就大声求上帝的指国。
真感谢咱合唱团遮尔优美的歌声。好，再叫咱们读圣经，圣经伫咧罗马书12章19节的新约182页，新约182页。所听的兄弟啊，就得家己生活，就忍气较好，因为记载讲。主讲，生冤在乎我要报应伊；生冤在乎我要报应伊。或者讲到，咱们叫张牧师来甲咱讲到，题目是生冤在主，主必报应。再一摆三个来感谢，特别阮感谢你，伫疫情遐紧张的时阵。阮个用伫礼拜堂伫遮来敬拜你，来听你的话语，阮愿意献上阮的感谢。愿今仔日下早，你搁赐圣神踮伫阮的中间，互阮的目睭用看到你的真理的光，互阮的心用对你的话语中间搁领受较大的快乐甲信心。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两兄弟大家平安。我今日来讲章吼，甲最近发生的代志，哪像有一寡关系吼。不过这个讲章是2个月前就已经摆好吼，所以，我今日要甲大家分享吼，生冤在地主，主要报应吼。伫这个南非的前已经过身的一个总统吼，曼德拉。伊咧成长的过程的当中，拄仔是南非实施即个种族隔离政策的时阵，所以所有政府的即个掌权的，也是遮所有得到有利益的，拢是白人的白人的世界吼。相对即个黑人的族群，就受到一寡轻视，受到即个白人的即个的剥削，所以当时即个黑人伊就组成足侪一寡团体来对即个白人的政府来抗争。即个曼德拉是即个抗争者的组织的一个领袖，所以因为安尼，伊被掠关去监牢内底，伊叛国的即个罪名来判有期徒刑。即个曼德拉伫即个监牢内底关27年了后，伊出监，伊要出即个监牢。伫1991年的时阵，即个曼德拉当选即个总统。伫伊的总统的就职的典礼的面顶呢，伊特别伫即个介绍所有各国的来宾了后，欢迎各国的来宾了后，伊特别介绍伊关伫监牢内底的时阵，照顾伊的讲照顾特别照顾伊的3个白人的狱警即个曼德拉呢，慢慢徛起来，然后呢，这3个白人的即个狱警来致敬伊讲伊家己少年的时阵，因为足急性的啦，脾气足暴躁的，所以伊伫即个监狱内底呢，伊学会晓控制家己的即个情绪，才会活落来。伊讲当我行出即个监牢的时阵，通即个自由的即个大门外面的时阵，我已经清楚，家己若无法度将即个悲伤甲怨愤留伫身后，我犹原关伫即个监牢内底。即个曼德拉无因为家己受到即个虐待，家己受到即个委屈，来吐一口气，来报仇，
把这3个白人的狱警甲关起来。这曼德拉选择啥？赦免饶赦。所以透过饶赦，伊互伊的国家无因为这个曼德拉的执政佮遭遇这个分裂、混乱甲不安的内底。兄弟姊妹，咱活伫一个罪恶的世界，相信咱每一个人检采亲像曼德拉共款，咱都捌遭受别人无公平甲无公义的一个款待。这是一个罪恶世界人生的一个部分。咱拢会受到人的伤害，相时有当时咱嘛会去伤害人。不过，当咱遭受别人无公义的款待的时阵，咱心内底的迄个生气，咱心内底的迄个怨愤，是毋是会参像曼德拉所讲的，伊已经将这个悲伤甲伊的怨愤留伫后壁，也是咱的心犹原关伫这个充满着怨愤的一个家落内底咧。这2礼拜我要来分享咱生命内底非常重要的一个议题哦。今仔日我要甲大家分享是，咱要安怎来看待甲处理，当咱遭受无公义、无公平，咱心内有迄个生气的时阵，咱要安怎来处理？第2礼拜我要来分享，当咱伫咧犯罪了后，咱要安怎甲家己来和好？咱毋通互即个怨愤一直伫咱的心内底，伫遐一直循环，然后呢，咱的心一直安那，一直充满着生气，来阻挡咱生命的即个成长。嘛阻挡上帝要赐予咱伫咱的生命内底的祝福。今仔日的经文内底一节的经文，我要分做3点来甲大家分享。第一个，心愿在伫我要报应伊。当咱面对别人无公平的即个款待，非常残暴的一个伤害的时阵，圣经安怎来教导咱？咱的原则是啥物？即节圣经，无得家己心愿着论去较好，因为有记载讲记载主讲心愿在伫我要报应伊。这个是基督徒咱处理咱心内的这个生气甲这个怨愤上好的一个方法。则讲着讲，毋通为家己伸冤，宁可这个和修本伊是安尼翻宁可给主的愤怒留地步。这个和本翻作宁可让步，听凭主怒。无共款的即个翻译，无共款的翻译，啥物意思？意思就是讲，咱毋通用家己的生气、即个情绪来去处理咱受到的一个伤害。咱爱甲即个空间留空间甲地步，互啥物人的生气甲公义来替咱处理即个伤害，互上帝的公义甲上帝的生气。来为着咱来心愿，也是姊妹，有当时咱会感觉讲，上帝是一个慈爱的上帝，伊敢会来报应吗？伊敢会为着咱来心愿吗？我讲，上帝是慈爱，相时上帝嘛是公义的。上帝比咱对罪恶搁较嫉恶如仇啦，毋通袂记哩。当伊的独生囝耶稣基督被钉伫十字架顶的时阵，当耶稣基督伊的心肠来判咱所有人类的罪恶的时阵，有因为耶稣基督是上帝独生囝，伊就免死亡？无，因为伊的罪恶，伊同款爱死伫十字架顶。这都是上帝的公义。上帝讲：心愿在伫我要安怎报应伊？对圣经内底，我感觉有2款的上帝报应的方式，咱常常会看到。第一个就是歹人受到报应；第二个是啥？当咱受到伤害的时阵，咱所失去的
上帝会加倍来保障咱，会来祝福咱。但是咱来看，歹人受到报应，做歹代志的歹人马上得到报应，这是咱直接的一个想法。咱嘛是直接想讲，这是应该的。伫旧约列王记第21章内底有讲到一个故事，以色列人亚哈王看到伊的即个王宫的边仔有一个足水的一个葡萄园，即个葡萄园啥物人的？拉别的。这拉别因为敬畏上帝，伊当即个亚哈王讲：你的葡萄园遐水，我甲你买落来好无？伊讲。因为上帝律法内底无容允我将即个祖先的即个财产产业来卖掉，所以伊就拒绝即个亚哈王。亚哈王被拒绝了后，转去足生气的，足郁卒的，无食无啉吼，为着即项代志袂食袂啉，袂食袂困。然后呢，有一个王后，伊这个王后做名叫啥？耶洗别，耶洗别。也是没看到一个国王，他为着一个葡萄园买袂着，就遐尼郁卒。伊讲全国拢你下，你为着这个代志，安尼小可代志，安尼够价值。所以这个王后伊就伊讲来，我甲你处理这个代志。伊就用欺骗的方式，伊就用暴力的方式，伊来设计谋来陷害这个拉伯。最后，这个拉伯含冤而死啦。亚哈王有摕到葡萄园无？有啊，这样代志安尼就过啊。因为伊是国王，哪像所有的人拢唔敢阁提起这项代志。无人敢过问啦。不过上帝公义的上帝，绝对袂放这个亚哈王过，伊绝对会报应甲审判。所以咧，上帝就吩咐即个以利亚对即个亚哈讲你杀人啊！你有杀死人，搁抢伊的即个产业。即个以利亚就甲即个亚哈讲，耶和华安尼讲：到伫什么所在治那边的火，到也要伫遐治你的火，就是你本身的火。你安怎杀死即个那边？同款，上帝要安尼来报应你，所以这是一个足典型的，这个恶人受到报应的一款。第二款就是圣经内底上帝所要报应的一个方式，就是当咱受到伤害的时阵，上帝要加倍来赐予咱，上帝要互咱失去的加倍来保障咱。圣经内底足侪这款的咧。当上一个例，就是这个大比王，扫罗因为嫉妒大比王，开始追杀这个大比。当大比伫这个旷野来闪避这个扫罗王的这个追杀的时阵，扫罗有两遍落伫这个伫这个大比的手中，有一遍，这个扫罗因为腹肚痛，走落去。这个山洞内底，伫遐圣经讲伊伫遐落屎，这个无受到，大必就伫这个山洞的内底。这个大必有足好的机会，用甲扫罗杀死。连大必周围遮的人拢甲这个大必讲啥？讲耶和华毋是捌甲你讲，我要将你的对敌，你的对敌就是扫罗嘛，扫罗交伫你的手。叫你看最好的来款待伊啊！这是一个真好的机会啦！你用这个机会甲扫罗杀死。上帝已经将伊的对敌，将你的对敌来交伫你的手，看，迄个日已经到啊！哇！这个大卫听到这个伊边仔的人安怎讲，安尼讲有心动无？有哦，然后大卫就起来暗自挂扫罗。这个衫具这个衫衣角甲挂来挂来了后，特别后悔，家己责备家己啦因为挂扫罗的衫具是
伊认为是得罪上帝的代志，因为扫罗上时也是安那受抹油的，是上帝所拣选的。所以，伫遮咱看到大别人讲啊，扫罗你安尼甲我追杀，互我家破人亡，害我亲像即个狗共款，安尼一直逃一直逃，几啊摆我差一点死伫旷野内底。你面对一个追杀你的人，甲你遐尼大冤仇的人，伫你的头前，伫遐落彩，你会用安那摕一个刀仔，对甲安那甲抬死的时阵，你会下手无？你会伸手无？咱看到大必当哪？伊无咧。吼，所以兄弟姊妹，咱的一生爱甲你讲，咱咧亲像大必安尼，咱毋通家己伸手啦。咱来安那，咱来让步，互上帝的公义、上帝的生气来代替咱来报应啦。这是咱必须爱安那记伫咱的头壳顶、头壳内底。咱若无伸手的时阵，咱来让步的时阵，啥物人会伸手？上帝就伸手啦。上帝讲，伊一定会报应啦。所以咱看到大必因为安尼，上帝保赏伊，赏赐伊的搁较济啊。报复扫罗，甲扫罗杀死，只有产生搁较大的怨恨。伊可能伊一世人都伫遐报仇，即个杀即个，啊，过2日了后，搁迄个杀迄个，都伫迄个循环的内底啊。毋过因为大必安那让步，互上帝的公义、甲上帝的生气来代替伊报应的时阵，结果上帝祝福大必的一生啦。咱看到上帝安怎祝福大必，撒母耳下卷的第7章的第9节到16节，伊有安尼讲：你无论去叨落，我常常甲你伫地。伫你的面前，我要安怎，互你征除你一切的对敌。啊，佮讲，我要互你脱离一切的对敌，得到安静。耶和华要甲伊建立家室啦。耶和华讲，我要设立你所出的好的来说接你，我也要坚固你的国。耶和华讲，你要为着我的名去定，我要坚固你的国位，直到永远。伫遮咱有看到无？因为大必安那无伸手，上帝予伊的祝福是啥？是永远的祝福，是这永远的祝福。你的国在你的面前永远坚立，你的王位也必坚立，直到永远。那弟兄妹有看到无？所以唔通用家己的生气来处理代志，唔通用家己的情绪来处理代志，交互啥物人？交互上帝，伊绝对会报复。报复开始扫罗，不过是一时啊，可能感觉心情足欢喜，毋过过了后咧，可能爱落入迄个永远的报仇的即个循环的内底。第二毋通啊啦。目的互歹较赢，就用好较赢歹，这是第二个，吼，这是第21节伊保罗所讲的。目的互歹较赢，就用好较赢歹。这句话啥物意思？就是毋通互别人的毋对，别人的罪恶，互咱嘛变成魔鬼啦。别人已经做唔到代志啊，伊已经伤害你啊，你唔通互伊的伤害来激起咱的生气，互咱家己来变成甲伊共款的迄个歹人，嘛犯共款的罪恶，互咱成做啥魔鬼？爱记这句话，魔鬼定定要照着别人来伤害咱，互咱嘛变成啥？变成一个犯罪人，变成一个魔鬼。伫伊朗有一个故事，这是真实的事件吼。一个记者伊就报道讲，有一个查甫囡仔，这查甫囡仔叫做巴拉勒，伊伫24岁的时阵，伊安那上这个绞刑台啦吼，就是
吊刀吼，要用吊刀死吼。是安那？因为17岁的时阵，伊安那去甲人斗殴，甲拍死另外一个，甲伊这年岁差不多的一个少年人。经过7年了后，伊用审判，结果伊爱安那？伊爱执行这个绞刑啦。这个互伊杀死的迄个少年囡仔的这个父母呢，就是这个绞刑的执行者。这个老母只要上这个台，将伊下面伊骹所戴的迄个衣啊，甲脱开，安那，伊就会这个锁啊，就右岸，甲伊安那，甲吊死就对啦。不过当这个要执行的时阵，这个受害者的老母去到这个绞刑台的时阵，这个巴拉勒大下甲扇一个，然后呢，大家咧想讲，伊后一步应该会甲这个椅啊踢掉，来执行这个死刑。想袂到，这个老母呢，扇了喙皮了后，将这个锁啊对伊的颔棍安怎来套落来，甲套落来啦。所以伫遐虽然伊心内真伤心，因为这个人杀死伊的囡仔，不过伊愿意选择用赦免的方式来对待这个少年人。当伊来的时阵，这个巴拉勒的母亲安那，伊老母就趴伫伊的跪伫伊的头前，一直来亲伊的脚，然后呢，两个伫遐来相揽，伫遐大声来啼哭。这个受害者这个受害者诶，这个老母讲，因为我做有的是失去我囝儿的痛苦，所以我无想讲要互另外一个老母，甲我共款承受遭受到迄个安那失去囝儿的痛。所以这个老母用饶赦来改变一个少年人甲一个家庭的命运。伊无安怎？伊无互歹较赢啦，颠倒伊用啥？伊用好来赢过歹。所以伊互一个憎恨、一个报复的这个地狱，成做一个饶赦顶头生的一个天堂。两个老母抱伫遐互相饶赦，这敢毋是天堂嘛？所以望兄弟姊妹，咱来将这个经文，甲记伫咱的头壳的内底。无论咱对人还是对事，咱千万毋通互歹较赢。咱来安那用好较赢歹，因为这个世界已经有够黑暗的，这个世界已经有够罪恶啊！咱毋通互别人的歹，互咱把啥变做个较歹的人，互咱变成魔鬼。第三，咱来看一个约拿的这个生气甲公义。咱大家拢知哦，咱必须细致谨慎，毋通互魔鬼利用别人来伤害咱，互咱变成一个魔鬼。毋过呢，咱常常陷入迄个魔鬼的这个诡计内底。咱定定听这个心内底停留伫这个我所谓的吼，迄个约拿的这个生气甲公义，互咱心内有迄个啥苦毒，咱想这个毒，安尼慢慢安尼长大。啥物是约拿的生气啊？咱拢知哦，这个约拿是一个绕跑先知，对无？吼，上帝要叫伊去这个尼尼微城来传讲这个悔改的信息。因为尼尼微城是伊就歹去，伊就坐船去别个所在，然后呢去用等落大海。上帝派这个大鱼将伊伫这个鱼的腹肚内底3暝3日，然后吐出来。较乖吼，伊就乖乖去这个尼尼微城。来所有这个尼尼微城的人，讲这个，恁着悔改，恁着离开你的歹。若无上帝要降
在诶伫恁个遮，将尼尼微城规个城拢安那甲灭无。然后呢，即个约拿去尼尼微城安尼讲了。哦，这是我感觉吼，这是上成功的一个布道会吼，安尼讲一个尔，规城的人拢悔改呢吼。悔改了后，哇！这个约拿书安怎讲？约拿上帝大生气，伊讲啊啦，耶和华，但求你赐我的性命，因为我死比我死比我较好啦，我规个死的啦。啥人约拿会遐尼生气？约拿出城，然后呢，坐伫城的东西，为家己搭一个寮啊，坐伫寮啊的下面，要看即个城发生啥物代志。约拿伫即个寮啊下面，伊咧看啥？伊咧等啥？你想看卖啊咧？伊咧等上帝照伊的生气。甲伊公义的标准来毁灭尼尼微城的人，来报应尼尼微城的人。约拿的态度有当时嘛是咱的态度，伊坐伫迄个了咧看，上帝是毋是对天降落大火，将即个尼尼微城规个人甲毁灭掉，还是地动，互即个城的人全部安那死，全部死了？还是即个城才做歹的尼尼微城的人出城门？倒车弄死，伊坐伫遐咧看，我要上帝照我约拿的方式来处罚尼尼微城。咱有当时咱的想法嘛是安尼啊，咱的即个心内底，当咱面对即个别人的伤害的时阵，咱就变成约拿共款。有当时咱来想。上帝是照着伊的公义、甲伊的生气来为着咱伸冤甲报应。上帝绝对毋是照咱的公义，照咱所想的。上帝，你爱安尼做，因为伊安尼伤害我，你爱照伊出去就去互车弄死，即款的方式来处罚你，这是属公义的上帝，毋是安尼。上帝，你都爱安怎拍伊？才符合着约拿的公义。咱基督徒定定拢安尼啦。当咱得罪人的时阵，上帝啊，你就爱互伊安那，食饭假死出去安那开始咒诅。这都是咱的想法。上帝无为着咱即个照着咱的公义来即个报应的时阵，咱参像即个约拿共款，坐伫遐等。我都要看上帝你安怎做。上帝约拿搭的迄个寮啊，你有想看卖啊？伊伫遐，那就家己安那绑掉咧，家己关伫遐。伊的生气，伊的公义，伊毋望上帝照伊的公义来报应的时阵，这毋是咧伤害别人。尼尼微城的人有受到伤害无？无啊！上帝原来是安那赦免尼尼微城的人。伊伫遐有伤害上帝无？上帝绝对袂受到伤害。上大的伤害是啥？约拿本身啦。所以兄弟姊妹，咱若无放落家己，自以为意，咱感觉家己的标准就是公义。咱若无放落家己的即个生气的时阵，迄个苦毒的即个根，就伫咱的内底，慢慢会生出来，咱就爱遭受极大的痛苦。伊伫遐等的时阵，上帝互一个变魔大长来掠砍即个日头，互伊伫遐做事事的，毋免互晒甲昏去。第二天，上帝叫一只虫甲即个变魔咬死的时阵，伊安怎讲？上帝啊，你赐我性命。你互我死比我更较好，你有看到无？当伊伫遐咧等待的时阵，上帝无照伊的公义去处理即个报应尼尼微城的时阵，第二遍伊阁拄着无欢喜的代志，一张闭幕死了后，伊就开始阁甲上帝讲
讲你互我死比我搁较好。兄弟姊妹，约拿的一生拢咧甲上帝讲：你互我死比我搁较好，因为安怎？伊心内对上帝迄个怨恨，上帝你无照我的公义，你无照我的即个生气来审判尼尼微城的人。所以，咱真侪基督徒谁若无法度活出即个德性的生活，咱为虾米？甲周围的兄弟姊妹，咱无法度和平来安那相斗阵。为什么咱总是安尼做做的，拢无法度得到即个基督徒的喜乐？因为咱甲约拿同款，咱对上帝迄个怨恨，咱无法度放落家己的生气，咱无法度放落家己自以为意啦。咱无法度放落的时阵，这就拿毒根同款。伫咱的心内底来中大。希伯来书12章15节，伊那讲：着谨慎，惊了有人失到上帝恩，惊了有苦的发生来交了恁，得到一人染着人惨。这个苦毒被形容是安那苦的这个啥苦的根呐。看袂到，毋过当咱无法度放落咱家己的生气，甲自以为意的时阵，这就安那，偷偷伫咱的心内底来安那长大。非洲有一个小村庄，伊发生真严重的即个传染病，村内即个庄头的人真侪人拢已经安那一直吐一直落屎，甚至有人较严重，都因为即个传染病来死。真侪专家呢，都落即个小村庄内底，要找迄个原因。然后呢，真紧因就发现讲，因为即个小村庄的即个水泉吼受到污染，最后即个潜水夫就插去即个水泉内底，即个水的下面，发现讲，哇，即个干净的山泉水的出口吼，有几只即个猪啊。已经死塌死伫遐啦！所以即当即个潜水夫吼，甲这死猪甲刷走了后，即个山泉水都个恢复伊的即个啥清澈，恢复伊的即个纯净。伫咱的生命内底，是咪有时阵嘛类似即款的代志？咱互人无公平无公义的对待甲伤害的时阵。检采是啥？顶礼拜代志，顶个月代志，10年前的代志，搁较久，凡事搁较久。有人伤害咱，真侪时阵，咱无让步，互上帝的生气甲公义来替咱报应。咱华人有一句话哦，你感觉这句话有毋对无？君子报仇3年不晚，好无？报仇是君主的行为呢。你有想看卖无？别人得罪我的时阵，我就一定要报仇，3年也不晚。基督徒这无应该发生伫咱的生命内底吼。基督徒有人伤害咱的时阵，交互啥物人？交互上帝。咱报仇毋是基督徒的这个代志。会记得这个不是我们的行为你莫讲张牧师，君子报仇3年不晚千万唔好，这不是基督徒，这也不是君子的行为。咱若无解除咱心内迄个怨恨迄毒根就伫咱的内底豆安那来长大，然后咱会互迄个毒根甲掠掉咧。兄弟姊妹，毋通为着家己心愿宁可让步来听上帝的公义，甲上帝的生气来报应伊。上帝讲：心愿在伫我要报应，我一定会报应。我相信伫咱每一个人，伫咱让步的过程当中，被人受伤害的过程当中。咱会受伤咱伤痕累累毋过放心有一个好消息，咱耶稣基督是
治伤科的吼，专门医生，伊专门咧治伤的啦。喏，以赛亚书61章第1节，伊安怎讲？伊讲主耶和华是恁甲我，伊要找我，医好伤心的人啦。当咱有伤的时阵，因为娘胞，咱受到真大的伤害，咱心内的迄个生气过不去的时候，咱爱安那找耶稣基督，找耶稣基督。咱对着无公平的这个对待的时阵，咱每一个兄弟姊妹，咱爱做的啥？宁可让步，听凭主怒啦。咱爱放落家己的自以为意啦。咱爱做的。就是让步，互上帝来报应，互上帝来处理，这是咱每一个人爱做的代志。你放心，上帝主耶稣基督绝对有迄个能力来医好咱遮。然后呢，心愿在伫我，我要报应，这啥物人做的？上帝做的。所以报应是啥物人的代志？是上帝的代志。咱人做，咱只好做好咱家己的。应该做的代志，其他的交予上帝。哦，交予上帝。主讲心愿在伫我，我要报应。当咱若安尼交予上帝的时阵，我头前有讲，上帝定定予咱的是安那，咱失去的，伊要加倍来祝福咱，来补偿咱。这毋是更较好吗？所以兄弟姊妹，今仔日这节经文，咱等于拢甲记了掉。当咱拄着无公平、无公义的对待的时阵，爱安那让步予上帝。咱相信上帝会为着咱来心愿，咱为着咱来报应。哦，咱三甲来祈祷。特别感谢你，透过今仔日的经文，主你阁提醒阮，伫即个罪恶的世界，阮定定会遭受别人的伤害，像是阮也会去伤害人。你的主，你讲，无得为着家己来心愿，宁可将这个心愿完全交托给上帝。你是公义的上帝，你是主爱的上帝，你要照着你的公义来报应。主，阮确信，阮过去所因为这个伤害，因为阮的生气，做真侪无好的代志来得罪你。主，阮恳求你来赦免，互阮搁再一摆来到你的面前，阮只有仰望你。阮确信全能的上帝要为着阮伫阮生活当中、阮的生命当中伤害阮的人，互阮有迄个能力来饶赦因。主，阮恳求你来引带、来带领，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咱即摆来吟回应的诗，伫圣诗184首，上帝听头，咱遐着，大家起立。
主来实现。咱今日我做教会消息来报告。第一点，教会报告，就是多谢大家拢会专心顶礼拜，伫美国奥麦即个教会用钱去攻击的这事件，咱两个为事业中思想的这教育，甲咱张牧师甲牧师妹妹的身体甲心灵得切来带导。小会有定个甲张牧师有咧保持联络，转达对兄弟上大关怀。张牧师真正本来是讲读着册要转到台湾，因为可能一寡这相关的事爱去处理，所以然后2礼拜才会来中，咱希望一切都会顺利。第二点，欢迎大家来礼拜了交易甲平安。第三点，这个活动我请顺天长老来报告较详细，请顺天请过来报告。各位兄弟平安，安所休操的各位后迄款研修梦想的活动，这明仔载就要开始，但则先甲大家说多谢参加的。今仔日嘛是去欢迎新的人还未参加，会使用周末先写落QR code啥是直接拍落来办公室阮的讯号啊，你会当参加。明仔载去6点就可以。阮的官方的 line 寄互大家。即期有较特别的，就是讲若有参加的分一个即个灵修笔记咱若现场的有参加的，请无客气，咱南米聚会所楼骹的招待道遐甲思涵讲，会使领一本，因为即届较无共讲，就是希望有当时咱看感动有影过，若无写落来，就是较无彩。即本内底有甲即期的简单的进度写咧遮，阮无特别的啥物方式，你用你的方式，我会甲即本找个工作室，你甲煮的悄悄话，你甲写起来，有感动就甲写起来，若感觉以后若
适合的是，你会使甲你的共团契你小组的，也是讲你服侍你较熟的兄弟姊妹来分享，大家用上帝的话来互相来鼓励。若感觉适合，佮想要，互佮较侪人知，你甲阮联络，阮会可能谈酒报顶悬来牵出来，安尼互相大家来鼓舞咱最近拢有感觉啦咱逐礼拜、逐工拢有当时会拄着较艰苦心的代志咱拢无法度想象。毋过咱会当留落来是足简单。我最近个一个因素，咧整理我过身的爸爸妈妈的物件，感觉会当就是写落来的物件。我咧整理的时候，我愈看愈感动。爸母的一寡因过的教导，所以希望嘛为着家己，嘛为着咱兄弟姊妹请大家毋好客气，一定安那伫线上的兄弟姊妹，你嘛若需要，会使来教会拜一，因为办公室休困，所以拜二会当摕。无就是讲嘛，甲办公室联络，若有需要，我用寄的，嘛会使甲互阮知，阮就真用现实的安尼较紧家寄互恁到。若明仔载开始有一寡心得就麻烦歹势恁小家己小写起来，用恁家己的惯习的方式写落。希望大家会当慢慢一步一步建立恁写家己的灵修的即种心得的习惯。好，简单报告到这。所以我会报一个具体的关怀第一点就是讲，咱平常老到别礼拜，伫5月27拜五早起第一殡仪馆举行。但因为疫情的关系，所以因讲敢要有加速是个个别礼拜无对外开放所以请咱为遗族代祷，求主的灵亲身安慰扶持。第二点，那么毋甘就是带你这个5月19王主运调，伊才73岁73岁，过日礼拜要6月初8，拜三早起10点，第2殡仪馆之前一厅要举行，咱大家嘛是为伊的遗族代祷，求主的灵亲身安慰。补充部分，请请牧师来补充。大家兄弟姊妹，大家应该伫顶礼拜因讲伫台湾时间礼拜一咱收到一个互咱真震惊的消息，就是张牧师顶届牧会的即个南加州的俄湾教会发生枪击案所以咱兄弟姊妹拢非常关心即项代志阮一直甲张牧师有联系甲伊有即个通话啦拢甲咱所有的关怀。兄弟姊妹对伊的关心，拢传达互伊张牧师伊嘛将即个事件的经过咱伫咱今仔日的周报的第6版咱有非常详细的来交代整个描述整个枪击事件的经过啦所以等于咱大家用看，检采即个文章伫即礼拜中间，咱伫即个咱的内底拢已经有传好。另外，就是第7版就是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对即个俄湾即个教会枪击事件的整个的一个回应我感觉即个回应真好上时牧师伫遮嘛要来提醒大家教会啥物是教会？教会是耶稣基督用伊的宝血所属的一个肢体啦。教会是上帝国伫地上的一个显明啦。教会无属伫任何的政治的团体，爱记一句话上帝国永远悬过咱所有的国，甲所有的政治的立场，甲咱政治的取向，甲咱的种族，甲咱的族群。
所以毋茫哦，当然上帝的教会发生即款代志，咱当非常的即个着惊，非常的一个震惊。毋过我相信，这伫即个暴力事件哦，毋是上帝所欢喜的哦。所以咱来为着即个俄湾教会吼付出咱搁较大、搁较济的祈祷哦，让政治的口水留在外面。伫咱的教会内底吼，莫因为种族、咱的政治立场无共款，互咱的教会、互上帝的肢体来受到，搁较一遍受到伤害吼。这是我所毋茫的吼。即时我要邀请大家吼，咱徛起来好无？咱来为着吼，咱为着即个俄湾教会，特别即个郑医师吼，伊非常的英勇吼。为着要叫大家来牺牲家己的性命，同时咱来为着遮受伤的一个所有的兄弟姊妹甲咱的张牧师、牧师娘，咱为因来迄像咱的祈祷哦，咱即时咱开喙同齐来为着这项事来恳求上帝。慈悲怜悯的上帝，阮即时，阮众兄弟姊妹徛伫你的头前，祝阮当心为着顶礼拜伫即个俄湾长老教会所发生即个不幸的事件，你来献上阮的恳求，祝阮恳求你来即个你的医治，祝你施恩怜悯安慰扶持。遮所有因为这项事件受到伤害的兄弟姊妹，特别伫郑医师的身上，祝愿恳求你安慰的神，甲伊的遗族三角地地，因带因伫即个悲伤的时阵，靠着耶稣基督的稳定甲阻碍，用来引带因行过即个死荫的山谷。祝阮来感谢你。虽然有人死亡，但是你互所有的兄弟姊妹无得受到搁较大的伤害。我来感谢你保守张牧师甲牧师娘伫美国伫即个事件内底互因，主阮来恳求你安慰伊的神互伊的心灵来平静。主阮为着你的教会伫地上的教会遭受遐尼大的即个苦难的内底，主阮搁来仰望你，阮恳求主来赐下属天的平安甲和平伫你的教会内底，互阮对着无共款的族群，互阮合适彼此来接纳。互相来扶持，互阮来建立一个合一的教会，互你的教会伫地上用来显明主你的荣耀。主当即个黑暗的事件打我的时阵，阮的心无平安，主阮的心忧闷的时阵，主恳求你，搁较用你大开力的神，甲阮三角地地。主你的信息是阮的毋茫，主你的应允是阮黑暗当中的光。恳求你来医治、来怜悯，互即个对敌用紧紧来提起。
主，阮也恳求你来保守全世界伫逐角落，奉你的名所建立的教会，无受到仇敌者的攻击。主，互即个不幸的事件，主因为主耶稣基督，互阮兄弟姊妹得到更较大的保守。阮来呼求你，恳求你的公义，主你的怜悯，甲你的慈爱来遍满全地。互即个事件真做一个福音，来为着你做见证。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请坐。即要来上行，上行的诗是400首，愿主临来，甲你同在。起立，吟了，请从师祝祷。受上帝祝福，愿主耶稣基督的恩典、天父上帝疼痛、圣神的相通，甲咱众大家伫地，对这条到永世代无尽。阿门。到闭会，大家请坐。